孙中山先生是杰出的爱国主义者和民族英雄，是中国民主革命的伟大先行者，也是中国共产党人的亲密朋友。中山先生毕生国民革命，建立亚洲第一个民主共和国。虽然在台湾岛内是比较复杂，有不同的声音。哇，本来说吴部长去可以把成绩比下去啊，现在看起来还讲错话。我看到电视，吴伯雄主席是国民党主席用台湾岛内，我看了要皱一下眉头哈。我觉得他国民党主席身份用这个台湾岛内这个字，坦白讲是他的身份是不能这样说的哈。他可以用更技巧，我觉得岛内入岛入户哈，我觉得蛮回应对方的说法的哈。当然要政治人物要深沉厚重非常困难，但是吴伯雄他谈到民进党有人去的时候是，我觉得那个口气是语带调侃吃豆腐哦，其实不妥了。如果对照一下，胡锦涛是很拘谨哦，很深沉，但是你有注意到胡锦涛这种调侃的话不会讲的，那是一个很重要的场合哈。台北政坛都知道，吴伯雄这一到北京去是一个告别之旅啊，全内人都知道哈，我们就把它点破了哈。这是胡锦涛的高招哈，他对卸任的连战即将卸任吴伯雄都是这样以此对待。这是一个我研究他家族史，这是一个典型徽帮啊，他户主都是徽帮到上海卖茶的，徽帮的海派做法的哈，硬中更硬。胡六点只谈一个中国，不谈9·2共识，不谈各自表述，当然软中更软。他的宫廷身段哦，比较不像共产党官僚。到重点是，今天吴伯雄最重大的，他认为最重大的成就是跟胡锦涛得到一个 ECFA 的一个共识。请问我们台湾内部还不知道什么叫 ECFA， 他就带回来，这什么东西？同样的，民进党说要对 ECFA 公投，他也不知道怎么公投呢。我一说这个 ECFA 问题是吴主席回来，马总统回来，要必须面对台湾内部。面对反对党要解释清楚的。同样的，我当然期许，如果哪一天马英九如愿的登上党主席的位置，马胡会，我们站在国家利益立场，希望他去。如果你选择 APEC 在新加坡更好，这不是马总统，是整个国家利益问题。我们希望马总统在操作国共论坛的时候，也要把国家的定位那个高度，透过马胡会来呈现台湾的主体性，这一点我觉得比国共论坛更重要。我觉得今天陈菊啊受到蓝绿两边的肯定，是因为他在北京市长的面前落实了一中各表的内涵，也就是中央政府的马总统。那显然在这个压力之下，吴伯雄没有成功，因为吴伯雄讲境内，讲在台湾岛内，他应该讲起码讲台湾境内，或他讲岛内的话，马总统就变成岛主了，你知道？岛主了哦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虽然是也许是一时语误啦，一时的过错啦。但是我觉得他真的不够小心，也就是国民党见到老共的时候啊，畏首畏尾，自我设限。所以赶快亡羊补牢啊！他在大陆还要待好几天嘛，对不对？吴伯雄再加油啊！我想台湾岛内这个字是不周延，但谈不上什么错误了哈。觉得民进党很多的这个台独人士在美国搞台湾公论报的话，谈台湾都谈岛内，也不谈用别的字眼哦。那基本上这里面是两岸有个默契哈，就是你对地方政府官员甚至部会首长哦，你怎么去称呼都无所谓，但是面对他们的国家元首以及我们的国家元首，我们要想办法去搁置争议，因为你在他面前呢，等于是让他对他呛下的任何一种称呼，比如我们喊中华民国，他一定可以推出我中华人民共和国，那就有完没完，因为他国家主席的角色就专门在玩这个游戏的嘛，啊，所以离开这个国家主席的角色，你去跟那什么北京市长啊、商务部长啊、他们的国台办啊，什么话都可以讲。所以今天我们说，陈菊在这很重要，因为他是民进党籍的。现在如果是国民党的郝龙斌呢，就跟北京市长这样讲，其实没什么稀奇，我们很常见，只是因为媒体觉得没有什么冲突的焦点不宜广播而已啊。但是如果说今天是蔡英文有一天去面对胡锦涛的话，如果那个时候当他们的国家主席还是胡锦涛的时候，我想
他这个一定私下沟通完毕，还是会把所有可能两方面符号性的争议全部搁置。这点我有100%的信心，也不会出现是什么伟大的什么中央政府都不会出现。来，罗伟要补充。我想那个两岸之间的一个交流，有时候一些称呼了哈，比如说那个吴主席他讲岛内，或他讲什么，其实也是没有说什么特别，好像是一个过错或什么。因为事实上我们称也说到中大陆去，我们讲说啊内地，或者讲说哎你中国大陆就是一个内地。或者讲说，哎呀，那个大陆，或讲那个，也没有说特别是说，哎，你们就是什么特别什么国，那好像说我们就是你的什么部分，也是那个地位上的一个称呼嘛，也没有说也是一个平等嘛。我讲啊，那个大陆，那台湾岛内。这个已经很不是特别的那个，不是这个内地是千万是不行的哈，为什么呢？内地是两岸同属一个中国，是同一个国家的那种概念，所以你们同属一个国家，所以你叫人家叫内地，而台湾变成一个附庸啊，附属品。其实岛内也是，为什么很多观众可能不解？因为岛内是中共的用词，你看你打开那个中央电视台，岛内的台独分子。我们无法纵容这个非法的这个，他们会这样，所以就是说，你吴伯雄，你上阵过2次，这第2次了。去年奥运期间去过，对，他上显人民最大，那时候环境很好。你名称，你1回生要2回熟啊！你怎么去什么那个基本的那个名称用词，那是外界注意的焦点，你都没有瞧好，你在那边蹦出一个岛内，就算这一型 X 法哈。它有进程哦，因为吴伯雄的关系，可是你蹦出个岛内，很容易形成一个争议性话题。我觉得说这种事情哦，因为今天后来吴伯雄讲了之后，张荣恭也马上出来澄清说他是口误。那我觉得两岸里头很多事情哦，你不要在这种枝枝节节的这些小事上面去纠葛，因为你去一直不断的在纠葛，你会耽误很多大事情。那他既然已经承认说他讲口误了，那就算了啊，何必这样子一直有扯个没完没了？好，那现在听观众朋友，现在胡大哥跟沈医师还有一起来这个的哈，来台北的于小姐。